Tandra Socher Tango Jictinana, Dix Lummer Jerba, Consulta, Tandra Ton Bichuji, Champibe, Sambrando Batam Chidendras, Aria Lai Catan Lodon, Genecade, Tulum Todan, Mekanamta, Druakanji Janam Chesman. Tamchidirkat dagi churtan to Qualdan Lamaran Bochi, Dagi Shur Pamiadam Juni, Quatin Chimburgoni, Gizonti, Coson to Jing to Salda Solo Conozan Dorsimagare, Keres, Pamakara, Jimba, Nyakanga, Sozerano, Tirtona Japsaso. Quaterulama nam la solvandi, Zalan Zibi Jentun Choni Tan, Tugilon Tonyam Bim Tamava, not to the Tambar Ribi Telejuchen. Corndi Chukar Tobel Honchinaba, Trim the Godzilla Javla Solvandi, Keep Shakan Chinandola, Gypsy Tire. Trim the water zerayon to the Turterens of the water salon, Chinamki, Nanjurupa, Jimmy Dalambi, Javla Solvan, Papa Jictano, I'm sugar to Jin Triller, Droa Tarana, Judabi, Tedhonan Cho, and Dirton Honchin and Nanjurupa. Jigme the Jalvi, Negro Solvan, Sherter Jalvi, Tibo Javala. Nostra to be a one sugar car, some pounds of dingle to learn. Jimmy the Chuji, one bottle of and Tomava, Dixon, Bouton, Montreal, Rungon, Don the Pass, Lama, Dixon, Chuji. Tambini Javla Solvan, Sam Chochankor. Munjerim Bamala, Kanza Turkish Tomba, Honchinaba, Nardan along to the Zobalim, Gillesel. We are meeting a Kawan Borosolvan, the Tonjidor Gombi, Shelva, Semlapo, Semideriton, Jinbi, Rangelerton, Gombi, Tutser, Nibata, Heratul Timum Shalbavo, Zala, one brave Sanchevich. Quad the Drivetan be Janson, son to the past, Lamy, Javla, Sorvandi. Cosson to give Shinji, Labdo Solo, Tonji the Gombar, Tobare, Shinji, Lo, Rixelonki, Gentlemen Salapi, choose the dog of Mitan Tanyo Batan, Canuza Chirki, Moro, Jim Chotan Barnay, Gibson Jean. Or new distant Jelsa, Quarta than him, Choman Sosoron, Calachurtonaba. Tartigo Dorjin, Chansaram comes at the woman Chiji, Portana, Tixum Saji, Kanji, Nid, Ransom Chirkin, on some tons of the pa. Sav Lama, Namla, Solovan, Shertarazon, Yelna, Tabatan. No Taranson be Simni the Tolovata, Varta, Gotosarongo, Hibar. Tixum Dixanam G to G, Chintiran G the Tolovara Shenji, Lo Namka Tom Yambi Simpson Tamchi Tonto, Yonto Brazobi Sanji, Kubji, Hirnata Damba, Chapter Dorjin Chanchimbo Combo, Kitsin Daniela Tobracha. The Tobracha cheat the Zobachim Bolonchi Netica, Mundu Tree comes on Lami, Jalmont, Zimdin Doni, Jin named Chaprashi Bala, Tomara Laton of Arta, Jonton Tamran Juton, Sumio Ballet, Titombo, Laton Sonia, Nibar, Jonton, Shebag, Captain Nibar, Jonton, Tenila, Zobachim Bolonchi Netica, Tomoshan and Gundurnum, Somid Lama Tambi, Yelgin, Chesta, Gende, Jitur, Shavan de Larsum. Tamoshi Gondo, Tamanangar Gondo, Yaman Ruzi Chalak, Nilam Poitratan, Sumio Ballet, Titombo, Tombo Tinila, Tanjurni Bercavata, Ria Titombo to Sonin and the Niba, Tamanangar Gondo, Shabak Camians. 顶礼但根本上师，祈祷但根本上师赐予一心相融之加持，
愿今虚空之己有情父母，即生真的师生无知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龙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初、首义、中、论义、后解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论义乃是大圆满龙清心地供不供之前行，有无等上师无谬之口传而所作之笔录。此又分为三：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哦呀，你把他们能够kontrol啦。lam thamchi che mer do kyab sun ro wa ta thba chim bo shang chim chog de sem ke ba galtin dig dub jo wa dor ji sang gom dem tin sok sa ba man de dib ji chik cher tok chot ba kasel sok sa ta to bi ki rang ji lab sha we tab jin tar sin ba la min nam jul ta tu yo ba le ti tombor lam thamchi che mer do kyab sun ro chit ta la kyam ro ko ye wa ta kyab sun ro chir ta la sha ta payon tam ba che ba yo ba le ti tombo re tombo chamdru ko yewa shaba ka kapchita tela nana chamdru go yewa ndi chutamchi ji go yewa chamdru go yewa tapa tela nana tando de yichi tapa sim yo ba da kondu shat tsar nana ta terang ka kapsana stiv chung ren chi sim ji chamdru ko yewa shaba ka kapchita 다티 능거는 스티브 신전 총섬 그 잠조 이와트 챕터선든 지잡선 로와트 카르son 콘트 셋찬 삼비 챕터는 디지 챕터는 이르지 챕터 섬거는 다 잠조 그 챕터 콘트 셋찬 다는 데런 그 가스는 탁바 침부 리 탁바 대런 그 값은 다디 꺄윌 그 연던 샤바 그 값니 되지 第二，不共内前行，有分为诸僧道之基石归一，须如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伟岸罪障，年修金刚萨埵，积累圣言之量之供满者乐。顿然断除思魔之故萨利积累之量，知相续升级正无智慧之究竟方便，上是瑜伽分六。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诸僧道之即是皈依引导，有分为皈依的分类、皈依的方法、皈依的功德和皈依的学处分四。而首先所选的是皈依的分类。那么皈依呢，就是说，总之能开启一切正法之门，就是皈依。那么开启皈依之门，就必须依赖于信心。信心又分为净信、愚信、诚信，分三种信心。之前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选择皈依的分类，小师道的皈依、中师道的皈依和大师道的皈依，就是三种特点的这个皈依，就是仪乐和它的时间和对境的区别的。而今天所选的是，就是说大师道所皈依对境的这个。就是说他的这个佛宝的这个功德所选的是此法。他对了，工作生对了，工作生的我当，工作生的伊瓦当，工作生的云登，Samri tundu siak. Tendi tarta compte contour samti ngote ndi sanji ti ngo tombu sanji ti ngo sheba de carte compte sonenata sanji ti yiwa sheba kat. Sanji tene la tin skota tin ba yihita nzapam chilleta samyo nananga ta ti tombo karsan tin skota ta na timba yihita compte sonenana ta terang ke kasana zappa chilli sheba ke kabdis 那么三宝呢，就是说分为这个所皈依的对境的三宝，分为本体、分类和功德。就是每一宝都有本体和分类、功德三个方面的。而此中的本体已宣讲完毕。那么接着所宣的是这个佛宝的这个分类，分类又分为所依身体和能依智慧和所谓事业，分为三种。而所依身体和能依智慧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是所谓的这个事业。哦呀，对。
다 대른 그 값은 춘드 냠발라 냔지 그 춘들레 냔스 그 삼바 공무 주지데 갈치 티다 남바 끈트 지원으리네 처마 그다 안더터 남카 안더 가르치블라 심층 그 차비요 심층 가르치블라 리르나 등을 그 차비요 리르나 등을 그 나리 심층 탐치도 안타 니라 마니 per nam dur tangi dewa zog bisanji ge sala kod go ti ko bi sherte tereng ke ta chuchun de jinin samjite sama ge kongmo de jujite kalchis 而今天的文法同样的时时在提醒和教解大众，这个动机是非常重要的。那么就是文法的方式比文的法更加重要，因此知故应该如是的，遍虚空之处遍满众生，遍满众生之处遍满痛苦，被痛苦所缚的一切众生不多两边而能证得究竟佛的果位。为此而听闻今天的法而如是如理如法取舍，动机是非常关要的。哦呀，对。다 띠르다와 건론도 혼도 손이 다 대른 그 셰프샤크 추 냠샤크 춘도 산지징오 다 연던 다 자반 틀리 소묘는 그 다띠인 자반 틀리 샤바크 가드스 那么就是说如是的这个动机为前行，而今天所选的法呢，就是属于是本体分类功德事业，而今天所选的是事业。哦耶，다 자반 틀리 너송 산지지 안송 근로아는 토리라 곧 토리 견로아는 르진 섬지 르진 섬지 람라 곧 리치너섬 타르지 상지지 살라꽃 동보 년런 상심남 랑랑그 살라꽃바 마르토 상지지 살라 먹꽃 버 어들샤 랑랑그 삼바젠 럼담발렘 타르틱 상지지 살라 godbim trillion zapatila nyara sansim samle chabertam phagbe chursam re chursam te tagba chaba henji tibin zapa sim yakson 所宣的所谓的这个所谓的事业呢，佛陀将所有的恶趣众生安置于善趣的，将所有的善趣众生安置于三种性圣道中，将三种性圣道的众生逐渐的安置于佛地的。声闻缘觉菩萨只能把众生安置于他们各自的这个国位的，而不能把他们安置到福地的。佛陀呢，根据所化众生各自的意乐，指使正道，把他们安置在究竟佛地的佛陀的事业的。超胜声闻缘觉菩萨的三个方面有三法的，即恒常、周遍、人运的事业。哦耶，다들엔도나 상지지 자빠다 상지지 천린 더체르지나 상지지 안송그 루아는 토리라 꽃느리스 토리지 루아는 릭진학섬 야라 토리지 루아는 년투 따랑질 상추 생과 섬지 람라 꽃느리스 릭진학섬 년투 따랑질 상추 샘 섬보드 산지지 살라 꽃느리스 다 디tombo 냐랑 상심남 랑랑 그 살라 꽃바 마르토 산지지 살라 먹고 버 덥샤 랑랑 그 삼바진데 람탐발렘 타르투 산지지 살라 고비 틀렌 자바티스 산지 그 회나 다 난송 그 샘튼 탐칫 토리 섬라 람라
kuzik se gunana tertaw ko na lamton thuri samji semchen ta rigjan sam je lamla kuchik ko na ta di sala kuchik lamtan watin to rigjan sam ta sanji ji sala kuchik ko na lam ta tan da tertaw ton ris tertaw ton ji ton ka rezina darsha rang ke samba ta jint lam te stonda de tem tartik saji ji salango bin chenle tendu mzan ris 总之就是佛陀的性机会事业呢嘛，就把所有的恶趣安置为善趣，把善趣的众生安置为三中性，就是声闻缘觉菩萨的这个僧道中，而将声闻缘觉善中性的这个僧道的众生呢，逐渐安置为佛地的。那么如是就把恶趣的众生呢，就是直视正道，就安置为这个善趣的；而善趣的众生呢，就是直视正道，就安置为善中性声闻缘觉菩萨的这个道中的，而把声闻缘觉的这个众生呢，就是直视正道，逐渐安置为究竟佛的这个果位的。也就是佛陀就是根据所化众生的各自的一乐直视正道，而把他们最后就安置为安置如是安置，就是说是在究竟福地的事业如是去做的。我也得，得到三级级萨兰国边城里。Zapate la nyan rang ta chanson som le chabar don pabu ta sanji la ta zapa chenli ko no ta nyan rang ta chanson som le chabar don pabu chursom yokersom 那么如是的佛陀的这种信机和事业，那么就是说超胜声闻缘觉的方面有三法的。我也得，他啦，看人家那大巴当。恰当，甚至这边在把什三级来要个是。那么此三法就是说，即横长、周边、任运的事业。我也得，他当不大把那三级级，我那都是东在把他，但是他们在把没把大把那是。那么首先第一个是横长，那么什么是横长呢？佛陀没有。就是没有先前利益众生，而现在不利益的情况，因此就是称之为恒常。我这大把是呢，第上几节我呢那都是东在把的，大呢上几节都是东在把第二了大把是呢是。那么就是佛陀以前也在利益众生，现今仍然在利益众生，那么此就称之为是恒常。我也得。听出了大把七八星的，七八星都觉得还属是心情的动作，的老属是这把门这把，没把属是第什么更来七八呢七八星的。接着周边，周边呢就是佛陀没有只是在东方行持寺内，而在南方不行持寺内的情况，而是遍居于十方三世的，就称之为周边。我也得，但的上级检查班的还属是这的，老属是门这把没把，但学这第什跟了上级检查班的个呢，恰有呢，学这第什跟了上级检查班的第十来呢的恰有吧，第十来呢的什么就东这把的啦呢他你。那么这个周边呢，就是佛陀不是说是在东方行持寺内，而在南方不行持寺内，而是遍及十方三世。而这个遍及是同时遍及十方三世，如是做信机会事业的，就称之为是周边的。我也得，听说人家这把呢，爸爸当做了没把人家这把是当爸爸当。接着人运，佛陀的生业是不加勤做，人运自成的。我也得，人家这把生都觉得上几节这般的爸爸当做了没过本当
랑준 현지这边呢 得到了 현지 这把线的 人云自成就是佛陀的事业，不需要这个心情或者是造作，而人云自成的就称之为是人云。也对，很对。或者呢，前面是这样，爸爸当做了木工的，甚至就动在把这个，或者是这个就这个松油就对面的松油就的用的，对或者呢南卡拉到日面西马多有那么，到西马多有那么。Ritana ta satona churnud te tonchak zubjana churnud tonchak tanana dagzugri kharchognari te churnud tonchak tana dagzugri kharchogjitu ta namki dawak babata surwa kon mafshin zkonana te namki dagzugde chenana tundida di chunno kanadana zunyan tonchak zakhata tam babata surwa mafshin segunuri tartawri khoy tav jendra ka sanji ji semchin ji ton la babata surwa kon margo par semchin tamchi jona de ton te seguna tartawla Japan de babata surwa kon margo wa stakwa ta timtul chapa तरताते हंजी चमन जगोना तेन जबाद जानरिस ततावक ताम छनले योनरि तरतावलाम छनले सिनरिस 佛陀的思念是不加勤作人云自成的。比如说，举个简单的例子，那么这个空中的这个月亮只有一个，而这个水汽就是有1000个的话，这个水汽当中会显现这个就是1000个这个月亮的。那么这个空中的月亮是不需要勤作的，而在这个气血当中会显现的。如此比喻般的，佛陀也是对这个利益众生的是无需要勤作而人云自成，而这个事业就是很长的周边的。那么周边的如是而做的事业，就称之为是人云自成之事业。也对，他身巴用的那种선바 연단나 산지 추르크 연단다 우즈크 연단 아니래 추르크 연단나 또제 문직바제 만디바 저지 라소 zamiji chu desen nyeh tsakchi karanjin dirnam 산지 추르크 연단 ris 接着第三就是佛宝的功德。那佛陀的功德有法身的功德和色身的功德2种。那么其中法身的功德就是势力、15位、18不共法等21种无漏法的自信，就称之为是佛陀法身的功德。对，对，他Türk 생두지다 Türk 생두지다 şirk 다 di ji nilg ta Türk ndi yondan topçu manjik babji manjik ba çipço jed terta yondan te yeni yopala yopar yondan yopa terta konana te Türk terta ondon ngont jerwala ta Türk na songo ngont jerwala Türk te Türk telana ngont jerwa Türk tela yondan chogzena topçu manjik babji da manjik ba çipço jela soba zamji çü desen yixakçi ke terta yondan dagni chanze Türk zeneres 那么法身，总之什么是称之为法身？即寂至实相。法身的功德就是说，是你15位18不共法是本身就居住，本身居住而现证或现前的，就是现前的什么功德呢？也就是法身的功德，使你15位18不共法的21种无漏的法的自信现证现前，那么就称之为是法身的功德。也的对面的就是的。dintul sanji Türk da zukka zukka sing dujita zukka yondan la
个人参众生知当，会是让不价值，常用养老周期用等等，这个天气你什么用等，用等，得到常有版的如个用等这是。那么以上属于是这个佛陀的法身的功德。接着佛陀舍身的功德，就是说身体居住32相，80虽好，于愿居住60梵音，宜居住之悲利的功德。如是居住的，就称之为是佛陀舍身的功德。我也得，得也得去个用等都这，们就把这忙着把这节省的这的do na zagmi je chu dis ni zag chi ke yondan se gu na damba de churk yondan de tam chi de son sa ta chu ji nam jun da tim da na ta na yo ko ni nge ye z lwa mon jo ni tin de de la tu tin chu lo zu ke yondan da na le ken chang zong sam chi zag ni hui shi zang bo je chi son yang lak chu chen de tam chi de ta chu ji nam jun da de cha na dom chin de se gu na na de yon ri ni de tam chi de la tu da na hi go ji de na je se。那么法身的功德，比如说10力、15位、18不共法，总之就是21种无漏法之自性法此等呢，自然我是现在是无法记住。那么法之分类当中肯定是有这些是应该知道的，你们可以去翻阅。同样，这佛陀的舍身的功德的居住32相80虽好，于愿就是居住60梵音，此等也详细想铭记的话，也可以法之分类等其他的书籍当中有，应该去翻阅，也应该记下来的。我这得，他这生几他日个原等投钱吧当7吧当200甚至原等当等吧是生几日个原等这些。那么佛陀舍身的功德，也就是以内居住之悲利的这个功德居住圆满居住，就称之为佛陀舍身的功德。我也得，他千比原等是从千几年什么原等是千比原等呢？可能的就去谈起，就去年的我什么的日巴，只台湾千巴等，去这那跟着就我不谈起，满地白我什么的日巴，为那。接着让把浪头的这把达千把真人千比一起写的，他们千把生的就这他们千比一起当，真人千比一起那把你要个是。那么智慧的功德呢，就是限量照见人列诸法的法性，这就是如所有智的。福波混淆，限量照见实属有法的万事万物。如同施的摩罗果放在手中一样，这就是尽所有智。总之，智慧呢就分为如所有智和尽所有智。我也得是的，去年节昆的他们去节昆的节去他们去节去年只台湾我什么的日巴你路只台湾我什么的千巴的啦，只他们千巴是。진님 김바생도지도 추진의 건습적 무보 만지바 무보 탐치도 만지버 왜나 찌르라론 발랑트도 비자바타르도 원섬도 다 추진 건습적 무보 탐치다 만지버 원섬도 지바 뜻다라 다 찌르라론 발랑트도 비자바타 진님 김바생도지 뜻이 투 산지제 투금 침비 연던 세군은 침비 연던을 뜻다그랬어. 那么总之就是说，人列的一切法，就是说它的法性和它的实相，如入而现量能照见的，就称之为是如所有知的；而就是说世俗的有法的万事万物就福波混淆而限量照见的，如同实的摩罗果放在手中般的，这就称之为是尽所有智的，也就是佛陀意志智慧的功德，就是如是的。我也得，他这个亲是的，这生对的干的是呢，推荐呢，这位推荐呢，人称的这个的实行呢，实行呢，个说这个把。
막 집버 식바타르 셈친 탐칠라 니라 숙자 메버다 식바 뜨인리스 以上属于是佛陀意智慧的功德。接着佛陀意慈悲的功德呢，昼夜六时关注众生，看谁兴盛，谁衰落等等，犹如独子之母一样，无有冤亲亲属，照见一切有情，就称之为是佛陀意慈悲之功德。我也得的，至于特技性的到呢，年生地主。我听出了呢，的年人海路那上面吧，多那的如啊，心情他们起来呢的，马西巴个的马西巴也，沃西巴达的的土西瓦个re Nimson memberton, Terta Seguna, Shorcha memberton, Auxion, Tertavala, Siva Seneris, Sivion Seneris. 那么慈悲的功德，也就是说总之的话，昼夜六时就是无有冤亲亲属，就是说没有十方三世的，就是说如是的，就是对一切有情，如同独自的母一般的，犹如独自的母关注着一切众生。那么就是一切众生的兴衰和衰落等等，就称之为是佛陀意志慈悲的功德。哦呀，对，就比您特现在的呀，他突前呢，是你是的，你把是就比您特呢，多嘞，讲说吃着那个你节了，地里有人这样说。Deliver Shavi Stinam La Sanjitile Yurmustid, Chisomba Genta Nyan Tutan, Rangeltan, Chanson Samti, Dershan Dervi Tila Vabjan, Lilo Tan, Jingi Sorti, Dergir Mundrovare, Yelavarando Stella. Division Serbina, Zimch Tamar, Yang Linda Tisayang, Mur Dersha Kende Dieu. Rabgatan, Mama in Bir Dersha Treza Rabgani Dimbala Kodba Yentis, Monji Tiji, Sombar Nabia Jamsul Noro Lente Shenbi, Tima in Biblunki, Chichinji, Kaina Zen Tepala, Zenamki, Rata, Naksalta, Hungelhala Super, Sorwa Tapala, Tihon Shanship Sanwe, Tamchichi. Division Serbala, Jefferson Road, Goose, Sombe, Tamchi, Sanjela Jefferson Choshi, Drabbe, Division Serbe, Santube, Jigne, Jamsurnane, Captain de Merkir Hene, Sanjim Santube, Samchasam Gilhartine, Zot Dimban Tomayan Bay, Theater, Division Serbin, Sansam Tubijan, Kurwat and Mansung Jigbale, Chopi, Chile Theater Dangava, you know, so did. 它就比您特显的得是威力的功德，也就是之前所说的佛陀之意志之悲利之利的功德。如经中说，大海一波浪，总会有月事。说话佛之前，佛不会月事的。声闻缘觉菩萨们，尽管在调化众生的实际成熟时，也可能有因携带忘境等没有及时调化众生放弃的情况的。可是佛陀呢，即便是在最后涅槃，仍然是人类中的变性极息，非人中的千达婆极息现见阵地的。往昔500名商人去大海去珍宝，几个除父以外的狂风把船只卷入鲸鱼口中。当时其余所有的人都祈祷三生、灵生、俗生等等。商人菩萨对大家说：“我们要皈依佛陀。”于是众人大声念诵。皈依佛陀，就这样，那条鲸鱼听到佛陀的名号，惊恐不已，沉入大海，闭上大嘴，饥饿而死。由于他听到佛号的缘故，转生到33天得见圣地。仅仅听到佛陀的名号，也能救脱轮回恶趣的恐惧。佛陀具有如是救度众生的事业的，佛陀的为利的功德就如是。哦呀，对。Tertawa, Stupid Ninta Yondanta, Terry.
会拿送当地多里送会等于这个送江苏其实呢那些来地里有这样子的了些这那么啦三级地里有么这送他会拿江苏啦其实那个你比江苏的啦呢他就人生地住的了江苏就来就来的运动的人，运动的人呢，他会拿唐人的这个呢，这个的江苏啦其实那边江苏啦来每天这样呢，的有几年的天这样呢，地里有的这样呢，真的是三级间他这把这个呢，三级间德下深圳的。地里有的真的嘛的说，人生地住的啦，那三级特级，都是个深圳的那的地里有的那真的嘛的说，这个会讲的是。那么唯一的就是佛陀意义之功德呢，就是做了比喻的。如经中说，大海中的波浪总会有约失的时候，也就是大海中的波浪会起波浪的，但是大海的波浪也有没有的时候，就是有约失的时候。而说话佛子之前呢，昼夜六时，佛陀是不会约失的，如是而做的比喻的。我也对这到年头当让节当相处生活。أرنمجي درشة سمتنجي تونزان أريزنا درشة سمتنجي تونزان ينس أريزي درشة سمتنجي تونزان أريدا درشة ندري تيلا وابجانا تا نيانتي تارانجي شانشب سنخوا تمتيجي ليلو تا جيني لاسو باوانغ درشة ندرنجي منجوا درتا تا ينوتانا تي ندرشتيانا يونريزي。那么，比如说声闻缘觉和菩萨们，那么他们就是说调不调化众生，就是调化众生呢，当然会调化众生。但是虽然调化众生，但是众生实际成熟的时候，他们也有可能因懈怠、忘记等没有及时调化众生而放弃的情况是居住的。对对人是把个到年头到那了上生活那么几带到地德下到那里开始地里有的真的嘛。대우는 서바가 타나 azum틀람 냥len 디비티세요 대어 드르샤 심친게 돈 잔들이나 말도 먼저티요는 말이 춘주지라 드르시 타나 디어 대우는 서바 냥len 다비티스 미어 드르샤 근데 저 랍가타 마마엠 비어 드르샤 트자르 랍가니 dimbaga sala ko bastarta 타나 점트다 dem양len 디피 디세오는 더더샤 심친다는 여러분은 돈을 말해서 저빈 더샤 심친지 돈 잔리스而佛陀呢，就跟他们不一样的众生是这个，就是说所化的众生实际成熟之时，佛陀是不会有这个逾越的时间的。那么佛陀即便在涅槃的时候，也会就是度化众生的。比如说，即使人类中的这个变性机器会，非人中的寻香机器会让他们现见正谛的。也就比如说，即使佛陀就在最后涅槃的时候，也会让这个变性机器和非人中的这个寻香机器，让他们现见真谛而度化众生的。哦呀，对，我第几年，我第四，从把俺家讲出来，努力的身边的，身边地马人比个龙给，吃真鸡。开那的人的对吧啦？人那么几大日大那时的很个拉说巴拉说了他们的意思对婚相亲生活他们自己对人生巴拉加上着贵些双倍，他们自己上街来加上求是这边呢，对人生巴跟真的土真的土马头的大地70年的。지금에 잠수를 말아 넘니 쳤은지 갑전니 쳤은데 먹기 해선들이
第一个是三级进城头，三级来讲就是他们找着那个三级进城头别得到个用的这个呢先第宁这个确诊的甚至造成其他的呢做的通融节对吧得到通送完的意思。那么王希呢？500名商人去大海去珍宝，结果出乎意外的狂风把这个船只就卷到这个鲸鱼口中的。当时其余所有的人都祈祷三生、灵生或书生等等，而上主菩萨呢对大家说，我们应该就是皈依佛陀。于是呢，大众就念诵这个皈依佛陀。这样就在这个时候呢，就是这条鲸鱼就听到佛陀的名号，惊恐不已，沉入大海，闭上大口，饥饿而死。由于他听到就是大众念诵佛号，就是听到佛号的这样一种缘故，佛号的这种力呢，他就转生到33天得见圣地。呀，得这是同样是，得的，就是说本身怎么特别讲，苦哇当安松跟这个嘞，就比陈列得的我话意思。仅仅听到佛陀的名号，也能救脱轮回恶趣的恐惧的。佛陀具有如是救度众生的事业的。呀，对，他这样就跟个三级级，我当为话他用的那什么，他功德实产的，但呢，你把他当比出生的这个我当为话用的什么些吧，搞这些。以上佛陀的佛宝的这个本体分类和功德3个方面已宣讲完毕，接着所宣的是法宝的本体分类和功德。呀，对，但的三级当去的跟到什么的，我的为完的他们知道呢，你我这呢就马来加是基本上都是写的我要看，你他们知道今年把个土两年呢是新两年呢是记得呢，的三级跟我起码是三级个为话起码三级个用的起码是去个我起码去个为话的去个用的起码是跟那个我起码跟那个为话当那跟那些用的起码是用的的希望呢都是讲究是多呢。讲究的啦，而精神战绩讲究的很久呢，那他们这的新郎你那是人的满足。那么之前就是佛陀的这个佛法僧，那它的本体分类和事业，在这个备忘录当中有详细讲解。希望大众应该就是说铭记于心的，比如说这个佛宝的这个本体，那么分类和这个功德，同样法宝的本体分类和功德，同样这个僧宝的这个本体分类和功德，那么此等就详细铭记于心的。你以后念诵一个这个皈依的话，那么这个皈依就是居住理由的一种清净的皈依的。因此，这个希望大众那么应该铭记于心的。我的他你把单笔去了，我的为话用到什么样的那个东部我的去的我呢？牛毛西下，我是的这把风话跟风是的塔是的吧，但不去的我的是。那么接着所宣的就是法宝，法宝也包括本体分类和功德。首先所宣的是法宝的本体，成为断或者能断烦恼障、所知障、习气障的方便，就是正法的这个本体。我也达得了，去我的。牛毛把西下我是的这把他们觉得风话个风是的他是这把他们觉得啦他们去的我是但的风话个是呀，他那牛毛把牛毛西西是牛毛西西西下我是的这把风话个是对的看来是呢。娘上什么什么的用灯，双为我把单把电灯，双是节冷节电把，他这你看啦，单比出生对的得到了现在的事。
那么总之就是说，法宝的本体就称为断或能断烦恼障、所知障、习气障的一切方便，就称之为是正法的本体。那么所谓的断或者能断是什么意思呢？断就是指声闻缘觉菩萨断除烦恼的灭地，就称为断；能断就称之为是道地。那么这个断和能断的一切法，那么就称之为是正法之本体。我也得的年头当让gel当相处生活生计牛么休息着吧牛么休息我吃着吧他们是风味我把当把地啦他们去就我当地到牛么休息我吃着吧双细节他这个呢，双细节冷的你啦的去些的，但不去就我的意思。那么就是断，就是说声闻缘觉去断除烦恼、所知障和习气障的。那么这种密地就称之为法之本体。同样的，就是说烦恼障、所知障、习气障，就是能断的道地，也就是一切方便。那么此等都是属于是正法之本体。我也得当的去我的地方去了越南上龙个去到都比去你龙个去的了越南去的澎湖接着日东西有把的的那送入原来去你的那的那什么的话也那里送。那么法宝的分类呢，分为教法和正法两种。关于教法呢，就是因法相承认为它分为84000法云，归纳起来就是说，这个你的呢？这这个你的呢？这送入原来去你的那什么的。我的从那这个你的呢？这归纳起来就是应该是12部，不是20部吧？它这个12部，再进一步概括的话，就是设计在3章当中的。我这电脑真这是电脑这里的送入原来这里的电脑什么的吧这送龙个去呢跟着把那么就推荐那就把这人马到是一个波的那把呢龙个去的真的真的人生的特别多的人送。那么这教法只是停留在身众心相续中的，外在所有的法本是教法的所依。那么此等就是因法相称之如是而认为的。我也觉得龙个出生就觉得但龙个出生就觉得大得了出去跑步接着日东得了那龙个出生呢这是。这龙个去跑步接着日东的吃了，这就讲是呢，送入原来这里呢，当那的那意思，送入原来这里的那的龙个去的那意思，的那的弄什么个呢？的那意思，他的弄什么的龙个去的那龙个去的，龙个去是都觉得他出去跑步接着日东送入原来这里个的ton se gunre na te din no sam ton te ergendem ba nam ji tujin na juba te la te long chu se ne re na mar to je shi yigi ke nam ba na long chu je na ta ten sam ze yen re na mar to long chu er nu yen ma re se ter ta jin chan ta bi don re se这因法相承认为就是说，总之就是教法，就是说84000法云就称之为教法，而这个归纳的话就是12部，12部在归纳的话就是归纳的话就在3章当中的，那么就是3章也是就是说是教法，那么总之就是84000法云12部会3章，那么词当中的它的义就是说词义就是在声中当中相续的词就称之为是这个。教法的，而外在的所有的法本不是真正的教法，只是教法的所依。哦，对，他那个几个是那些呢dar kerbatan dar nawatan dar terbak sem la
야 담비 추신 레송 다 추신 두지 때레송 달 kirwana 송럽게 보드 보드 남바스 터 dar nawan gendin je tugina longchur nawatela dar nawas dar tagban ngak jupi jatsig nam yembe tond jeru long to je churmboche namba gnisi khwerna struk chodba fonwi tsigtel lola ngipe longchur ti ton nyamslen je drban stokbichu yenreso 那么密宗里呢，就是有劝法、劝相和劝称3种，那么都称之为是正法。那么劝法呢，就是指的是佛典；劝相呢，是指的就是身中心相续中显现的教法；劝称呢，就是指所有的这个语言文句的。实际上，所谓如来的教法和正法宝呢，举个例子来说吧，戒杀这个词。在心里决定下来，这个就是教法，就是实地的修行它的意义就是正法。哦呀，对，但都必须是呀，但那龙个区性都觉得他对的，多呢，看日子呢，龙个区性就得structure 把风为这个的啦，罗兰呢，罗兰尼巴的啦，那龙个区性都觉得对的。那么以上就称之为是教法的。总之，教法呢，举个例子来说，就刚才说的这个戒杀这个词，在心里决定下来，这个就称之为是教法的。哦呀，对，他都必须的啦，都必须是的，这个罗兰尼呢，的东的娘是连拉个那台湾是古人，东的娘是连在日本啦，都必须是那意思。那么就是这个教法的此句铭记于心以后，就实际的修行它的意义，就称之为是正法。正法就如是而称呼的。哦，对，但是都必须的啦，那那边那边不去那把什的，他们年人个弄个去就是电脑什，不的就是那把什，他把全部的就是他把全部的就是就是자동 여기서 처럼지 라바 도르디 조신 도문게 조산 샴바다 등은선소 등은선지 라바 임진 디섬소 원비추지 조샤 오마침부 헤르지 라바 ngati wanta domchuk tamchidna ndarwata di tandon tamsik rambanam satamji lapa jiddi vjum tuk chu ndodi di tandon tmowi jizogni tanganzanji lapa zoba chimbo jinnam ngonbi chuda di tandon katak takchot tan handrup tograni khirbji lapa tartukba yin dorna joshi tsik chatamche longa chuz josha tonji chatamche stokbi chu yin yin re sonta ta re 那么正法呢，就是圣道善学；那么小乘声闻缘觉的教法，人圈就是三藏，它的所圈就是三学；大乘的律藏就是人圈，而其所圈就是20根本堕等，就是解学；经藏是人圈，经藏的所圈就是慈信、禅定等，就是定学；观中略般若等对法是人圈，其所圈就是大中观的智慧慧学；密宗的所有灌顶。戒律和仪规是律藏，它的教义实验的一切次第是戒学，四虚部或者六虚部的法是经藏，其教义共同升起次第和圆满次第是定学，大圆满的所有虚部是论藏，其教义本来清净自断和人云自成顿超是究竟的慧学。总而言之，所有冷圈词句的部分就是教法，一切所圈意义的部分就是正法。哦呀，大得的他们年纪大让结个龙个去的就是电脑上部这些电脑上部第那个就是干的呢拉巴上部这些就是拉巴上部这些。那么小乘的声闻缘觉的教法，就是说，教法呢，就是说，
人权是三藏，那么他的所权就是三学的。다 탁바 침부 예 ndrwa 그 조시 제 ndrwa 그 조시 제 조샤 깨르지나 짜르톤 뉴클라 소바 리 조샤 짜르톤 뉴클라 소바 리스 드 짜르톤 뉴클라 소바 셰요지터 츠름지 라바리스 那么大乘的这个律章就是说是人权，那么其所权就是21根本多等，就是说，那么21根本多它就是净学。들어봤 단 두디 조시 도마리스 도문 그 조샤케르지나 샴바타 니제타 땡라소 니제타 땡은즈라소 발라파 시요반 단 팀툴은 ndrigo tala ndudi josha domung josha shamba ta tengen zan la so ba tengen zan je asiko na haparis 那么经藏的人，经藏就是人圈，那么经藏的所圈就是慈性禅定，那么慈性禅定也就是称之为定学。我也得。yim jimdra di sim so ngom bi chuje joshar ngoma chimbu herb de la pasin res 那么光州六般若对法是属于是人圈，而其所圈就是大中观之智慧，也就是慧穴。我得当那个结婚到东出他们进来得吧是呢，第ten ton他们这个人吧那么吃什么de la paris 那么密中所有的灌顶戒律和仪规就是律藏，它的教义就是实验的一切次第，就称之为是戒学的。哦也得节的这个这个去啦多的是第单ton他们个节奏你呢当然真的来巴黎那么四须部或者是六须部的法就是净藏，其教义公通生起次第和圆满次第，就是称之为定学。哦呀，对，而做把进步觉得能我比去人生，第一单独的搞得特殊当，很多托个人黑不起来吧，但他土把这个东西得人。那么大圆满所有的虚部就是楞藏，其教义呢就是本来清净智断和人云顿操，就是究竟的慧学。我他得龙个去电脑什么的。ter longuchu dinosam que tanton hapaksam tayoner hapaksam lan stokbichu generis 那么就是说教法就是三藏，而三藏是它的教育主义是三学，三学就称之为是正法。哦也对就是这个恰他们知道了longuchu就是东西查他们知道了，都比去现在的是。那么总之，所有人权词句的部分就称之为是教法，而一切所权意义的部分就称之为是正法。我也对，他去的用的呢，去的用的什么贴这边的呢？这是个把他们去写完的，这是喷出他们去中华当比去的用的严肃。接着就是佛宝的功德，如云正法功德不可思。不可思，能牵出右极一切的衰败，出生有气的一切圆满，就是正法的功德。哦呀，他这样去跟别人个去的意思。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哦呀，sonam de tamchi de zba ni de toni ni be janam pamchi je ga nan che wal ba tu ba Tribin sole doa dolore